这又是何苦呢？大家都是朋友，你们这样让我感觉你们一直在监视我一样，我很不舒服。何止是监视你呀，我是监视你们所有人。哎，为什么我没有被监视啊？不知道，我只是觉得他样子很挫。就是，我一堂堂的帮主，威严何在？我觉得吧，还是先把我放了吧。哼，你们这群草莽野夫，看到女人都走不动路。不过呢，现在不一样了，我美若天仙的妹妹来了，为了她的安全，我得把你们全部监视起来，不然我怎么对得起我的妹妹呢？其实吧，我也有考虑过这个问题，倒不如让我亲自。不劳烦姐姐费心了，我们来到斧头帮就是客人，已经很麻烦各位兄弟们了。既然我们要在这里久留，兄弟们还是自在些比较好，以后就劳烦各位照顾了。晶晶姑娘说的太有道理了，晶晶姑娘说怎么做那咱们就怎么做。谢谢帮主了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好看吗？太好看了，但是我没想到晶晶姑娘的口味这么重，看来凡人是无法入你的眼了。我也没想到斧头帮跟我挺有缘分的嘛。在下就是斧头帮的精髓啊。我倒要看看你能得意多久。看什么看？是我吓你啊！哎，二当家，他们俩是姐妹，怎么觉得他们在较劲呢？这还用说？这两个女人分明就是貌合神离。我警告你啊，你像她一样中了迷魂计。我想送晶晶姑娘一台骨头轿，但是我真的是不知道这些骨头够不够。来人了！大人，大人饶命！饶命，大人，大人饶命！我们只是路过，大人，我们只是路过此地，大人饶命，大人。我说你们几个等什么呢？啊，给我拖呀！来来来来来，两位仁兄，请坐。啊，真的是太对不起让你们受惊了。这个肘子呢，你们尝尝，压压惊啊。谢谢大人饶命，谢谢大人饶命。哎，去哪儿啊？就在这坐着给我吃，吃完了骨头给我留下来啊。是是是。
晶晶姑娘，我来也。笑得如此好看，没想到你这么喜欢我呀。只可惜晶晶姑娘只关心着五岳山的那些游客们。瞧你说的。不过今天都有什么人上山呀？有没有遇到脚底板有三颗痣的人？那倒没有，但是呢，我找到了很多晶晶姑娘喜欢的骨头。骨头？哎呀，你有没有觉得这个骨头超级可爱啊？特别的可爱。我看到晶晶姑娘这么的喜欢，那我也就放心了。但是，你也不要太辛苦了，你给我的已经够多了。如果你要再能给我找到脚底板有三颗痣的人，我就会更喜欢你了。那没问题，但是如果晶晶姑娘你……就这个了，我收下了。明天还是在这里，我等你哦。连你敷衍我的样子都是如此的可爱啊。都跟那个小贱人说了些什么？小贱人？谁呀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不认识。少跟我装蒜！那小贱人都问了你什么？你告诉我白晶晶喜欢什么，我就把我知道的都告诉你。还不快说！少跟我谈条件，没有资格。你给我听好了，你跟那个小贱人说什么，就得跟我说什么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说，有没有找到脚底有三颗痣的人？没有。你给我听好了啊，你想讨我妹妹欢心啊？你这一身毛不行啊。他不喜欢有毛的，他喜欢光滑洁白的，懂吗？懂了。你呢，去讨我妹妹欢心，然后你去问他为什么要找脚底有三颗痣的人，你问问他来到这儿还有什么别的目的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他呢叫我一声姐姐，你想让他喜欢你啊，就得先过我这一关，知道不知道？知道了，姐姐。姐姐是你叫的。Thank you.
你是谁啊？是我，至尊宝。长夜漫漫，无心睡眠。我以为只有我一个人睡不着觉，原来晶晶姑娘你也睡不着觉。是啊，那帮主为什么睡不着觉？因为晶晶姑娘你呀。我？没错。自从我见到晶晶姑娘之后，我就决定改过自新，不再做山贼。为了表达我的诚意，我决定不再看到以前的自己。怎么样，晶晶姑娘，喜欢吗？原来你就是那只臭猴子。臭猴子？孙悟空啊。孙悟空？原来你就是脚底有三颗痣的人。看来我不用三昧白骨火烧你，你是不会承认的。又烧，何苦？何必？行了，我错了。我告诉你，这三颗痣都是假的。你骗我！我以为晶晶姑娘你喜欢脚底上有痣的人，所以我特意剃了毛点了痣，没想到你是不是喜欢脚上有毛的人。你把胡子剃那么光干什么？你知不知道没了胡子之后一点性格都没有了？没有吗？看看你现在，文也不行，武也不行，你不想做山贼还想做状元啊？其实我真的有痣。省什么你，我看啊，你还是老老实实的去做你山贼这份有前途的职业去吧。我知道，我一定会继续努力的。哎呀，就知道你放不下这个臭猴子。要你管。都五百年过去了，我以为你有些长进，没想到还是这样啊，真是白费我一番苦心呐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找不到孙悟空，所以你就想利用我把他引出来。难道你不想找他吗？当然不想。哦，那刚才在上面干嘛呢？关你什么事儿？我想吃唐僧肉，怎样？我告诉你，休想坏我的好事。你怎么知道唐僧要处死？你不会天真的以为只有你一个妖怪知道这件事情吧？其他妖怪我管不了，但是唐僧五百年前救了你，还把你给埋了，说到底也是你的恩人。你这么好心的一个人，怎么会想吃他的肉呢？你不也一样吗？也不知道是谁五百年前一直吵着要唐僧报恩。我看你就是想利用至尊宝引出孙悟空。我告诉你，休想坏我的好事。利用至尊宝怎么了？我告诉你，至尊宝是我的。是谁的，由不得你说了算。妖怪啊！哎，别追了。那怎么办啊？一个小喽啰，我自有办法。我警告你啊，唐僧跟你没关系，孙悟空我势在必得。你要是想得到，那就跟我合作啊，不然就走远点，少在这坏我的事儿。凭什么什么都是你说了算？我今天还告诉你，唐僧我要，孙悟空我也要。就凭你这智商还想跟我争啊？哎呀，活该啊！你伤心了这五百年，他要是见到你啊，还是不会真心的。活该你也被他甩了五百年。如果他见到你，一样也不会喜欢你。跟你计较，等我找到孙悟空和唐僧，再来跟你算账。原来唐僧要出事了，我要赶快告诉大王去。
娘，现在情况十分危险，留下必是死路一条，想活命的都听我的。他们现在的目标很明确，就是帮助。这个时候我们只能舍生取义，救出帮助来保全自己，等到我们都安全了之后，再由我来点领大家重振斧头帮。交出帮主，交出帮主，保全斧头帮。大人，保全斧头帮。如果要交出帮主，是不是要征得帮主同意呢？不需要。有道理啊。没道理。交出王大家，如果帮主有更好的方法呢？没有更好的方法。交出帮主，保全帮主。这。二当家啊，自从帮主来到我们斧头帮以后，斧头帮上上下下团结友爱，尊老扶弱。现在帮主有难，请二当家做出表率。这我已经表过帅了，这个时候只有交出帮主，再由我来带队。重振斧头帮啊！走走。好啊，重振斧头帮，二当家你可有什么建议吗？外面那两个妖精，哪里有妖精啊？猪八哥哥，你不会是在说我们两个吧？你瞎说什么呢？说的就是你们两个，怎么样啊？两只美若天仙的狐狸精啊！哎，这斧头帮是什么地方啊？三更半夜不要出来乱走啊！出现危险怎么办啊？哎。二当家，你刚才是在夸我们吗？啊！帮主，您先忙，我要回去绣十字绣了。二当家，你别着急走啊，要么这样，我黑死你吧。帮主。你今天的这个发型挺帅的嘛，金星姑娘，喜欢吗？好喜欢哦。这个发型呢，叫做“每天只爱你多一点”发型。就你会数。二当家，晚安啦。师妹，我也困了，我们走吧。走吧。这就走啊？走了。都怪这个猪八，把我的良辰美景全都给我破坏了。紧紧。帮主，帮主啊！以后你有什么事随时吩咐我呀，帮主，好不好？我靠！你怎么变得这么恶心？我不是一直这么恶心吗，帮主？以后你有什么难言之隐啊，心底里的小秘密都可以跟我一块分享啊，帮主。我告诉你，我就算告诉晶晶，我也不会告诉你的。啊！我要睡觉，你赶紧给我滚蛋。好的，帮主，我这就滚蛋。帮主，有任何需要随时叫我。神经病。想走，结果没走成。哎呀，你们放心啊，我全都摆平了。帮主现在很，我们也很安全啊。真的吗？哎，我们不用跑了。你不说他们两个是妖怪？我哪有说呀？不要乱讲。
那是为了试探你们有没有忠心。现在我和帮主看到你们大伙都这么有忠心，你们放心啦。以后啊，大家都要跟我和帮主团结一致，重振斧头帮，一起找脚上有三颗痣的人哦。怎么感觉二当家怪怪的呀？我也觉得呀。不是，这二当家不就一直怪怪的吗？你们最近有没有找到脚上有三颗痣的人？那成，这事先放一放。我听说西方有一个叫什么爱情锁那玩意儿，现在对我来说呢特别的重要，所以我希望大家可以帮我去找一下。爱情锁是什么啊？怎么你那么多问题啊？就你话多是不是？就你会问啊？既然帮主已经发话，我们就应该遵守。猪八，既然你那么积极的话，那麻烦你帮我跑一趟。不是，你老跟我挑眉干什么呀？神经病！跟帮主话，不要让他受伤。哎，熊死我！总算来了呀！马上去通知晶晶姑娘，让她来我的房间。好，我这就去通知她。快去吧。一把定情锁，天长又地久，想起来真的是美滋滋。到时候手拉着手，十指相扣，甜言蜜语再一说。哪个女孩能抵挡住这样的浪漫？请进。帮主，找我来干什么？晶晶姑娘，在这个地广物稀的蛮夷之地，你是否有感受到孤独？如果你感觉到孤独的话，你一定会爱上这个东西的。这是什么呀？这是一个铜锁，锁住最宝贵的东西。那，你我之间什么东西最宝贵？我哪知道帮主的心思呀？不过你来说说，你认为什么最宝贵啊？爱情。爱情。是，所以，来吧，伸出你的小手。难道帮主这么有心，把这么别致的礼物要送给我？什么叫送给你？这个东西原本就是属于晶晶姑娘的。讨厌！哎呀，不过你说，这是干什么用的呀？就像我一介草民。虽然我平凡而卑微，但是我的爱是很高大的，所以你要把它带上，好好的收藏。不过你得把它打开，才能把我的手锁进去，不是吗？别着急，当我把他的手打开的时候，我们两个人就十指相扣，心里默默的祈祷。一束结识之后呢，你就好好的收藏。这怎么回事？帮主，你快点，人家都等不及了。你稍等。哎呀，帮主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要不我帮你看看。姬姬姑娘，天色已晚，我觉得你可以回去休息了。好吧，那我先回去休息了，你也早点休息哦。下次啊，你可得注意点啊。走了。
帮主，帮主，帮主！想到我今日下山获得你神启了，太谢你。先放那儿吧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？看什么呢？晶晶姑娘。帮主，我让你帮我找脚底板有三颗痣的人，找得怎么样了？到底有没有消息啊？晶晶姑娘，你看这月亮多么的漂亮，那你是否在这夜凉如水的夜晚感觉到了一丝丝的寒意？想不到啊，跟帮主相处了这么久才发现你这么有才啊，文采斐然啊。我是一个很优秀的人，而且我还有很多很多的闪光。晶晶姑娘是否愿意一探究竟啊？只要帮主帮我找到了脚底板有三颗痣的人。你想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真的吗？那当然了，小女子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哦，对了，今天帮主给我带来一个宝物，我想要送给你，敬酒。葡萄啊？不过你看这个葡萄这么绿，肯定还没熟，吃起来肯定特别酸。帮主，你还是等它成熟之后再与我分享吧。嗯，那可不行，哪有让我们晶晶姑娘等的道理呢？就算把它做成葡萄干，现在也得吃。想不到嘛，帮主这么有心啊。那必须的。不过，你看这天色都这么晚了，我也该回去了。虽然我万分的不舍，但是既然晶晶姑娘去意已决的话，那我还是送你一程。不必了，你目送就好。我的后背能感受到帮主火辣辣的目光。那，晚安了。真的是人间极品。你想太多了，年轻人。你谁呀？我的葡萄呢？我是谁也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就是。你把我的葡萄藏哪儿了？我跟你说啊，葡萄是我变的，我是菩提老祖，我是你的恩人啊！我是个神仙，你千万不要打了，我是不动手而已，我就是我连自己都害怕。神你妈个头，赶紧把我的葡萄给我！我怎么说话你才相信呢？葡萄真的是我变的吗？你听着，刚才和你说话的那个女的，她是个白骨精，她让你找的三颗痣的那个人，他就是转世孙悟空，你知道吗？我怕了你了，我不要葡萄了，我再买一个新的。切，我跟你说啊，你再买十串葡萄，我都跟你讲同样的话。刚才那个女的就是个妖怪，她的朋友也是个妖怪，他们在利用你。利用我什么？利用我传宗接代啊？这个你真的想太多了。我不跟你在这叨叨了，我睡觉了。哎，别，你听我说，你不听我的话，你会惹火上身的，相信我。我现在看你就已经很火了，赶紧给我滚，我求求你了。你怎么还是执迷不悟呢？不走不走不走。我走。帅。